嗨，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林海洋。我们知道最近立法院出很多大事，总统府呛下，到底这事件要怎么样延伸呢？好，这是一个不祥的警讯哦。如果呢，五二零之前呢，一定会出大事。我会做一篇呢，五二零之前一定会出大事，这实在是一个不祥的预兆。立法院每天吵得沸沸扬扬的，这样子的下去呢，总统府又有人轻生。自创，我们看一下轰炸立法院，韩国瑜危机吗？好，来，我们继续看下去。好，请大家先帮我按赞、分享、开订阅、按小铃铛哦，谢谢大家。恐怖炸弹攻击，韩国瑜竟遭受恐怖威胁。好，你们有什么样的看法呢？留言告诉海洋老师。来，接下来我们来看下去哈。炸弹威胁遭了，人身遭到威胁。国民党立委呢，罗志强表示，早上收到炸弹恐吓讯息。扬言要炸韩国瑜，韩国瑜的家人、他本人和立法院已向警方报案，也请立法院同侪呢注意安全。好，这是一个非常不祥的警讯，到底什么人要炸韩国瑜？韩国瑜又跟他结下什么梁子，还是深仇大恨吗？我想不是，这应该是点点点点点。好，我们就不讲，接下来来，罗志强。好，罗志祥接到了恐吓信，然后呢，要炸立法院，也要炸韩国瑜的家人，又要炸罗志祥，这简直是这无法无天了嘛？这样的一个情况，难不成是什么样的政治产生的问题吗？我觉得韩国瑜不太容易得罪人，他在国民党算是一个非常亲民派的一个呢，政治人物。那罗志强呢，虽然有时候言辞比较犀利一点嘛，但是呢，基本上那这个政治人物得罪人是难免哦，但基本上来讲的话，也不至于要受到人身攻击的恐吓威胁。我们继续看哈，来，必须当真。经警方追查后呢，确认 IP 位置在海外，引发各界热议。尽管是海外 IP， 也必须当真。更要留意呢，立法院来往的邮包任何弃置物。因为过去早已发生过邮包爆炸案哦，有发生过几年前哦。立法院呢需加强相关巡逻与安全检查，确保每一位委员及同仁的安全。好，那这样的一个意思呢，会不会发生真的爆炸案呢？万一，我们知道洪敏敏曾经收到爆炸的东西，他的手被炸碎了。洪敏敏，大家记得这件事吧？如果我对整个台湾的政治史来看的话呢，我是觉得像这样的一个作为实在是不可取，而且现在人心非常的浮动，动不动就要杀、要打、要骂，然后呢，接下来就是恐怖攻击。我们接下来来看一下，来自境外，中正一分局指出呢，已完成受理呢罗志祥遭恐吓案，经与刑事大队呢初步查证呢，嫌疑人网际网络呢协定位置的 IP 是在境外哈，将调阅呢相关申请人的资料侦办。警方表示呢，近来网络匿名恐吓公众安全等负面的讯息层出不穷，这是一个非常大的警讯哦。台湾的政治人物真的也不好当哦哈。除了持续落实呢勤务防治呢，将加强查缉呢，提醒民众勿任意在网络散播恐吓言论，否则将依法就办。恐怕还会判处无期徒刑都有可能，因为这个恐吓案太可怕了。那万一真的是有真正的恐吓人身安全的一个疑虑的话呢，
这实在是太不可为哈。好，民众千万不可这种啊不良的习俗呢，绝对不可以哈继续延伸哈。我们继续看，相信人民。立法院长办公室回应表示呢，韩国瑜相信台湾人民的善良与包容，不会有过激的举动。谢谢大家。立法院长办公室指出呢，相关情势呢，已交由警政单位查证。那立法院内也会加强相关巡逻及安全检查，确保每位委员及同仁的安全。好，我希望呢，我们能够确保哈、这个立法院的啊、这个议会的安全哈、韩国瑜才上任不到一个月的时间，一个多月的时间，二月要上任到现在，已经是闹得沸沸扬扬的议事哈、已经让他头要爆炸了。现在真的是接到爆炸案的这个指控哈、来，我们继续看，好，谁在捉弄呢？韩国瑜日前出席台湾共会总会春酒呢，在台上举杯致意，并喝了一口以后，脸色瞬间大变了，眉头紧皱，盯着手中的杯子看了一下，就转身吐掉。原来他喝的不单纯是茶，而是威士忌，让他十分纳闷，直问：“谁把威士忌跟茶混在一起？”我喝一大口，结果是酒，我还空腹，不好意思。他就把那个整个的威士忌吐掉了，里面茶跟酒掺在一起，这是有心人士的调酒吗？看来很不安全呐、我建议韩国瑜、院长、只能喝自己的水跟自己的酒，要自己自带水跟酒。这些公共区域呢，不管是什么酒会或者什么茶会，甚至呢开会议事的亭里面呢，要自己自备茶水、那如果是要是要参加一些宴会的话，酒一定要自备、我觉得他可以请他的助理帮忙他、否则真的是人身安全备受威胁。我们来继续看、百米炸弹客，台湾在2002年元月1日正式加入世界贸易组织 WTO， 成为 WTO 第144个会员。但从2003年底，台湾各地连续出现爆裂物，看到没有？炸弹、甚至有两枚是放在台铁列车上，真正可怕呀！这是什么啊？台湾很不安全吗？盛嚣尘上的还有台海危机呢。那现在立法院总统府有人举枪自闯。来，我先说明一下，这已经不是第一次，总统府举枪自闯这件事情不是第一次。那到底是不是受到什么样的压力呢？否则一个才21岁的宪兵也可以自闯，到底为什么？他们受过严格的训练，对生命的安全、财产保护安全，他们是一个、在总统府、执行的人、应该是不可以有这种举措的、我想呢，这非常严重、每个爆裂物上都有反对进口稻米，政府要照顾人民等字样，重新要求政府重视台湾开放稻米进口的议题。有一枚甚至还在列车上爆炸，所幸无人伤亡。炸弹客越来越多，非常惊悚。台湾的安全越来越受到百姓的质疑了。像这样的一个扰乱大家呢整个生活空间、生活情绪的生活安全、财产安全的、生命安全的这些炸弹呢，到底何时能够止呢？台湾的警政单位要拉紧神经的，要绷紧神经，还有国安局应该要更重视这样的一个议题跟案件。来，我们继续看哈。好，319枪击案发生于2004年3月19日下午，陈水扁跟吕秀莲在台南市金华路上进行竞选活动时遭到枪击，造成陈水扁与吕秀莲分别于腹部跟膝盖受伤。这次事件对于2004年总统大选有相当大的影响，他们以些微的选票赢了。他用 3.9 几 percent 的 39 点几 percent 的这个、选票赢了总统大位。陈水扁后来因为贪渎案呢，吃了6年多的官司坐牢。那我们看到台湾从2002年开始一直到现在2024年，已经20多年，此风不可长啊。来，接下来呢，反毒炸弹案，高宝中呢2005年的12月9日在台北车站放置6组物品，其中两木箱虽未爆炸，但经刑事鉴定哦，发现木箱内有火药、铁钉、螺丝及砂轮片，经警方集结后呢爆炸，碎片飞到20公尺以外，你看要炸伤多少人？如果真的在台铁里面，这很恐怖的。这个、人身安全、所有的公共的设施呢，还有人民的走动的最频繁的这个地铁站都发生这样的爆炸案，那还得了？陈审核呢议庭认为呢，
高保中从媒体得知呢百米炸弹犯案事件以后呢，即以制造爆裂物为恐吓公众手段凸显诉求。好，你要诉求，没有地方去诉求。其实政府呢的部门应该接受民众的诉求，否则这样的案件会越来越。在这个经济呢非常萧条的情况之下，大家赚不到钱，已经身心俱疲，然后呢有很多的民生上的问题，求诉无门，大家只能吞苦水含眼泪，那样的生活方式让很多人变成一个非常激烈的分子，这是台湾必须要重视的一个人民的声音的时候。来，我们继续看恐怖分子自由斗士。恐怖主义是一种政治暴力，主要源于政治压迫，因此呢恐怖分子或是自由斗士的定位呢端赖于所支持的对象是压迫方还是被压迫方。以色列的比金呢，巴勒斯坦的阿拉法特呢，以及南非的曼德拉都曾经是恐怖分子。我们都知道911的恐攻更是恐怖分子所为啊。美国911恐攻大家记得吗？两栋大楼瞬间灰灰烟灭，死伤惨剧，很惨啊。来，但最后呢都获得诺贝尔和平奖的桂冠。在认定呢为敌人的群众中，以暴力制造恐惧，政治上的不同理念理应透过体制内管道予以表达沟通或者和平竞争。我想呢很多人因为基于呢没有办法得到呢适当的管道的纾压方式，才会有这样的举措。但海外的这些呢，他们是组织跟组织的恐怖攻击。好，我想呢立法院如果碰到这样的危机的时候呢，韩国瑜院长真的要保护人身安全呢。如果呢立法院在出现大问题的时候呢，我相信呢台湾已经是政治大动乱。好，我想呢我会做一篇大预言，农历二月到三月台湾危机，台湾真正的危机到来。我先讲一下，丙月是这个月哦，农历一月，二月是丁卯月，三月是太岁月，丙丁戊辰月。好，丁卯跟戊辰月呢交接月是非常恐怖的两个月哦，不是单一的事件。我相信呢希望大家呢都好好的审视一下你身旁所有的朋友有没有那种行为乖张的，或者呢是言论呢非常激烈的人，如果有的话呢，你真的要多加小心。好，谢谢大家，不要忘记了帮我按赞分享，还订阅一下小铃铛，拜拜。